它就是连鬼见到都得绕着走的中华五飞犬。传闻它是辟邪镇宅神犬，也是最罕见的田园犬之一，全身上下毛发都漆黑如炭，连舌头都黑，只有牙齿是白的。它体型匀称，四肢修长，气质十足，霸气侧漏。它不仅看家护院强悍，品相更是十分漂亮。它忠诚、懂事、通人性，不挑食，好养活，好训练。唯一的缺点就是长得太黑了，到了晚上连鬼见到它都得掉头就跑。